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由我为大家介绍抗疫专区网上购物平台的在家健康主题产品。先介绍一下这个抗疫专区，我们特别分了三个主题，包括在家工作、在家健康和在家娱乐。已经跟大家分享了在家工作的产品，有兴趣可以去看看。购物满200元即送你5GB 数据用量，多买多送。领取产品后还可以储 CTN 积分。咁接落嚟为大家介绍下在家健康有咩精选产品啦。第一样系 Princess 多功能陶瓷煮食锅，佢嘅卖点系集油炸、煎、炒、炆、炖、蒸、煮功能于一身，仲可以打边炉，整埋朱古力火锅添。白色陶瓷嘅外表简约，影张相都零舍靓啊！跟住落嚟呢两样抗疫护身符可以一齐买啊！呢、这个 Air Defender 手提量子雾化窗套装少于两磅，够晒轻盈，女仔单手拎就得啦。只需5分钟就可以大范围覆盖，而且唔会残留，快速干透。而德国宝天然消毒水制造机就是利用电解原理将盐和水分解，最快4分钟就可以自制消毒水。细细支放喺手袋出去都得，环保又实惠。依家每个家庭除咗必备药箱外，唔少得要有测温计旁身啦。呢款 Auto 非接触式压式测温计设有发烧警示功能，最多可记录25组量测数据噶。近排外面天气又焗又热啊！出去驗核酸時，有呢個 Michi 掛腰式風扇就涼爽好多啦，又唔使用手揸住，就算落雨都唔怕，仲可以當充電器用添。今日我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咁 CTN 全部出售嘅產品都係原廠正貨，仲有專業嘅售後，絕對係信心保證啊！